拿破仑450租了一台回来，老习惯啊，开始尝测之前先说总结，好吧？这个车我给它的总结就是金玉其外，败絮其中。说人话就是纯样子货一个，好吧？那作为样子货，咱们肯定先说外观，对不对？这个车的外观，我个人认为它是融合了凯旋 Bourbon 跟胜利 A1X 概念车一个很完美的外观。这车难骑归难骑，但是这玩意是真的好看，兄弟们！我本人是运动车型的狂热爱好者，我本人对这种复古车是完全提不起兴趣的。但是你在路上让我看到这玩意儿，我肯定会忍不住多停下来多拍2张照。这个减震呢，跟原版不一样哈，原版它是一个刚性结构，然后里面是多连杆的，但是这个车它是一个正自避震，外面套了个塑料壳子。塑料壳子质感做的还行，就是不会那么容易看出来是一个正自避震套的壳子，所以说这个车整体其实在外观的营造上，我个人觉得是很成功的。包括咱们来说它的轴线方面，因为以往的国产车哈，我们从展示面看过去，一般都乱糟糟的，是吧？很多线啊、水管什么长乱糟糟打在一起，对不对？但这个车还不错啊，从展示面看过来，只有一根离合线从这边连到这儿，然后还有一根水管这个接头也做得很好看，所以外观方面这个车确实没有什么可以挑的点。然后咱们再来聊做工方面吧。做工其实如果就是咱们以摄影师到这个距离来看，大部分人可能都会觉得这个做工是还 OK 的。但是这个奔达这个厂比较奇怪的是啊，在看得见的地方，就是你平时别人看得见的地方，做工都还行，漆水、外壳、接缝控制都还不错。但是最脑残的是，它在这个我们平时骑车的视角看过去的时候，这些地方其实我个人觉得做的是不咋地啊。说实话，确实廉价感很足。通用的开关键，我觉得这种东西不应该出现在一台以复古为取向的车上，这很明显就是龙6上那种偏运动的车上才会用的开关键，是吧？然后像这个车把管，因为它这个是一个车把的怎么讲上把吧，然后里面又夹了一根管子，这个管子明显不是为这台车设计的，它还有之前别的车型上用的这种开关的卡位，然后包括这个上3星啊，还有这个上把毛边处理的都很差，然后这个中心螺丝处理的也很不好看，就是一个螺丝硬生生的锁在这样一个上脸板上面。确实在展示面看过去的廉价感还是有的，但是很奇怪是它其他地方处理的都还不错，就好像这个设计师在做这个车的时候把其他面都做得很漂亮啊，然后做到这的时候他其实要下班，是吧？随便搞一搞完工就这样。然后咱们跨上来吧。其实静态方面还有个毛病，就是这个地方啊，像我大腿算比较粗的人，我如果落脚的时候大腿内侧会卡到这个地方，这个是一个后避震的锁点的吊架，右边有，然后左边没有，很明显是会卡到的，就很不舒服。如果我不告诉你的话，你可能不大会意识到，但是我跟你说了，包括你自己长时间骑的时候，还是会很明显感觉到，就是有个东西在硌你的大腿内侧啊。红绿灯挪车的时候还是不大舒服的，骑起来就没问题啊。这个车骑起来，你看它就碰不到这个地方。然后咱们都说骑起来，顺便聊这骑起来的姿势吧。这个姿势类似于是有点像开 F1 的姿势啊，抱着这个车，抱着油箱，但是脚也是往前插的这样一个姿势。我181的身高，我个人感觉腿部的空间稍微局促一点点，但是手需要伸得很直。你看我正常骑啊，我这个臂围，我需要把手伸得很直才能够到这个车把。如果再矮一些的兄弟，可能骑这个车的话就有点难受，就会有点这样猫着骑的感觉。所以人机工学方面，我觉得还是有一点点的欠缺。但是整体总结来说啦，这个车的外观还有整体的设计，大部分的做工都是我蛮满意的。那我们接下来就要把这个车骑起来看看我讨厌这个车的部分。动态方面先说下好的吧，这个车操控其实没有网上喷的那么差，我个人觉得其实还行。它体感上跟辉驰300金吉拉其实差不多灵活，虽然说它前后大宽胎，轴距偏长一点，但是咱们说市区正常通勤啊，然后有时候穿小巷子什么，灵活度都是 OK 的啦。跑山这个车肯定不用想，也没有人会拿这个车去跑山。接下来就要开喷了啊，这个450的机器，我觉得从任何方面讲都是不合格的啊，真的是不合格。我玩车这么多年，我回忆了一下，玩过这么多乱七八糟的车，没有任何一台车震动能到这么大。一般的车震动大一点，正常就是我们说骑一天骑个长途是吧？到酒店休息的时候手脚麻。这个车我昨天骑了1个多小时，2个小时不到，晚上回家躺床上，感觉每个关节都被震碎的那种透彻心扉的痛，然后手当然也是麻的，就很可怕。这个震动，这个车的震动就感觉是哈雷那种低频高能量的震动，以及4缸车绵密高频震动的完美结合，就是高频但是它能量又很大的一个震动，就很可怕，已经达到完全没法接受的级别了。而且这个车
是一个800多公里刚出首保的，就是大新车啊，所以说不存在说车况有问题或者机器有问题。这个车机器本身就是这个样子的，就是震动很大。要我说，奔达还不如继续用之前那个300平台，因为那个平台其实整体的丝滑度、出力体验我都觉得还 OK。你用这个450，其实跟那个没太大区别，震动贼大，而且一样也是跑不快。其实巡航车的驾驶乐趣基本上都来自于一个优秀的引擎，一个优秀的引擎，要么说体验很丝滑，要么说动力很澎湃，要么声音要好听，是吧？但是很可惜，这个450的机器呢，三者都不沾。全油门灌下去，唯一随着转速攀升涌现的不是澎湃的动力，而是排山倒海的震动。声音方面也确实不好听。奔达它这个老传统就是要把声音调得很炸、很大声、很干巴。我们先来进一段声音的这个实录吧。很炸，真的很炸。这个车比那个改过特米的那个自由还要炸，而且很难听，没有质感。这个车每次点火我都觉得耳朵有点不行。来稍微听一下这个，我这个自由哈，自由明显会有节奏感很多，然后分贝也会小一点。机器本身这个音色并不好听，就很干巴，没有质感。V2 机器该有的这种澎湃感、节奏感，它一个都不沾，就是单纯的炸，很烦人的那种。我说实在的话，就是很烦人的声音。其实这个车如果它把消音做好一点，可能音色还会好一些些。那我希望各位如果买这个车，也不要去人多的地方炸啊，因为你从大街上炸过去，可能别人你自己心里想的是别人说哇这个家伙好帅，但是其实大家心里都在想的是他妈这人是傻嘚儿吧。好，那我们静态动态聊完了哈，稍微总结下这个车，其实。说它样子货是褒义词也是贬义词。一方面呢，这个外观确实很漂亮；另一方面，这个车骑起来的感觉还有机器的核心确实太不让人满意了。推荐一下这个车购买人群吧。我个人建议啊，你如果不是特别喜欢这个车的外观，我建议你不要买。你买辉驰300或者金吉拉都会更适合日常一点点。这个车一个。它的这个震动实在太大了，不适合日常骑。第二个呢，它的单座的结构，所以说一个下雨天洒水，第二个你根本没法载人，第三个骑长途的时候这车一定不舒服。所以就是适合人群，就是你非常喜欢这个车，但是你骑车的机会很少，你只是偶尔出去跟它玩一会儿，我觉得这是适合的。这就生来就不是一个适合长时间去骑行的车子。然后刹车避震的表现都还可以，操控也还不错。其实最主要拖后腿啊，就是这个发动机啊，这450的机器我不确定哪来的啊，有可能是之前金吉拉那个250的机器扩缸来的。其实这个车如果配上金吉拉那个250的机器会好非常多，因为那个机器一个成熟，第二个那机器的震动还有出力的顺畅度确实比这个好很多很多。因为你骑这种车的人，其实你不会太在意动力的，而且咱们再退一万步说，这个车的动力确实也不咋地，是吗？跟金吉拉一样，都是属于光吼不跑的类型。所以大概就这样吧，个人建议就到此为止。就是你特别喜欢的话，骑的又很少，你就买。你如果就是很爱骑车，比如说你一年要骑个1万公里以上的，我不建议你买这个车。大概就这样，好吧？那这个是我对这个车的一个评价，好吧？那我们下次再见。